由美国国家电视台和美国山西晋商总商会主办，美中经贸文化促进会协办的汉墨飘香名家书画艺术展，5月16日在美国国家电视台演播大厅隆重举行。画展的当天，南加州政商各界，包括洛杉矶郡长代表吴忠国、圣盖博市市长廖勤和、门市市长陈占新、市员梁乔汉、著名侨领张素九等近百人都到场致贺，并为画展开幕剪彩。艺术最可贵的就是每一个人都拥有了一个完整的表达自己心声的权利，但是同时它也是个双刃剑。你的内在的什么样的状态，不管你嘴上怎么样说，都无法替代绘画的那种真实。我作为这个书画人，把吸引更多的书画艺术家来欣赏这个艺术大餐，把咱们的这个书画文化源远流长。我的书画艺术是呢和太极融合成一体，用太极的力去到笔，以后呢自配模，以后呢产生每幅每幅不同风格的书法艺术。为表彰艺术家们的创新佳作，主办方还为优秀的艺术家们颁发杰出人才艺术奖。是要把中华民族的优秀文化要传播出去，让大家在异国他乡能够欣赏到我们最好的画家的作品。王台章还表示，为促进中国文化艺术事业的繁荣发展，据说2018年第一期的美国名家书画艺术展，今后还将陆续举办第二期和第三期书画名家精品艺术作品展。美国国家电视台记者王凤明、李玉冲，洛杉矶报道。